匹配到参加过好声音的陪玩。喂，喂，喂，东老板，你好，我们是九十一层兄弟。那调魂怎么办呀？调魂补魂兄弟。哦，调魂补魂是吧？对，是的。那你们叫人快不快呀？不会等很久吧？不会等很久，现在就安排他们上线。哦，那你安排吧，安排上来我给你们结账好吧？前五结账是不是？请五节吗，兄弟？等我先叫他们上线。OK，等我一会儿啊。OK，我先给你唱首歌吧，兄弟。等一会儿好吧？你想啊，我都可以，等一下，听什么歌都可以。兄弟们，现在陪玩这么内卷了吗？要开始了哦。谁让你心痛？谁在让你？ 偶尔想要拥她在怀中，只是女人总是等到夜深，不会付出青春，她就会对你沉。这样当陪玩的这么内卷了吗？再唱一首，再唱一首，加五十，再唱一首。OK，谁之前的？OK，你唱可以，清唱啊，兄弟们，兄弟们要清唱呀！ 兄弟们，你们听的是那些是声卡，那高科技啊！这里面游戏一卖只能清唱。朋友关，然后无感，袖手旁观着别人，请你撇清自己。我听着了你的声音。 夜已深，就找到颗星星。可以了吗？可以，人叫了没有？快点，人没叫了继续唱。怎么？快点，人叫了没有？人没叫了继续唱，继续唱。我继续给你唱歌，我给你做对。对，还有一个还没来是吧？对呀，我给你唱情歌吧。OK。我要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。 张开双手，变成翅膀守护你。好想好想，谢谢森林，谢谢森林。好想好想好想和你在一起。我兄弟是我不接你单，他说你是什么兰博，那我也接你单。 吃鸡去，只要开游戏，先给你三百。你给他吧，来调分补不过来呀、啊。调分补你们补，你们玩就好了。我在那里打，你搁那唱歌随便玩。来，我随便玩，你想怎么玩怎么玩。OK。如果你唱歌这么好听，你还要当陪玩，不是当歌厅吗？歌厅我不知道，我是甘肃陪玩的，我被拿过来做陪玩的。这种我之前是中国好声音的嘛。你真的假的？ 真的，然后赛区主播，然后哦，别在直播不能说这个，不好意思。哦，你是真的参加过是吧？真的参加过，有个黑。Later， 怎么打电话呀？哎呀，兄弟啊，快把主队！是我失误了一下。不要叫我，给我一面子。我真的裂开。你还一个体面没唱完呢。 变着口舌，相爱了多年，又何必为了今天？都已成年，不痛不欠，浪费时间是我情愿。像谢幕的演员，眼看着灯光熄灭，来不及再。 轰轰烈烈，就保留告别的尊严。分手应该体面，谁都不要说抱歉。何来亏欠？我敢给就敢心碎。镜头前面是从前的我们在喝彩，流着泪，声嘶力竭。 离开也很体面，在没辜负这些年爱的热烈，认真付出的画面，也让执念毁掉了昨天。我爱过你，你若干脆。